如果说他在五日后还是没有完成这所有的附土移除的计划书的核定以及移除附土的话，我们是否会接手来进行所有相关后续的工程？今年1月，新竹市长高虹安对棒球场居家营造发出最后通牒，至今附土仍在。26号，市府召开会议，宣布要自行发包移除附土，并通知居家要求部分解约。但议员质疑，早在去年8月就发现问题，却拖到4月才执行，进度太慢。如果高虹安市长不是无视新竹市民的安全，那八成又是为了政治操作，再次的利用棒球场来转移个人官司的焦点。会议好巧不巧，就在高虹安出庭前一天，议员质疑市府不先做结构鉴定报告，再要求移除附土，根本是本末倒置。当初承诺2025年球季开打，就怕赶不上。总共这个球场工程的经费只有不到3000万元，占总直接工程费只有4.3%、那等于市府是不是等于轻放这个居家？议员提出担忧，市府解除不到3000万的工程部分，其他大项居家还是可以依约请款，执意轻放，没做现况评估就清场，也影响后续厂商接手意愿。如果同胞商在3月31号以前还是没有进场移除附土的话，那就要由我们市府呢按照7月的相关规定，好进行去做一个移除。新竹棒球场力拼2025年启用，不过现在却传出营造厂商向法院申请保全证据，要求附土移除工程暂停，并先进行鉴定，棒球场的改善恐怕遥遥无期。三立新闻张一屈道云新竹采访报道。